实例3，创建选区的工具命令。那么在处理图像的过程当中呢，首先需要学会如何来创建选区。在 Photoshop 4S6 当中，对于图像的这个选区的创建，我们可以可以通过多种选区工具来进行生成。那么这里呢，介绍了这个8个小节，来通过这8个小节呢，我们了解各种选区工具的方法。那么使用这些选区工具呢，可以生成不同的选区对象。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选框工具。那么选框工具呢，是我们在这个 Photoshop CS6 当中进行创建选区的最常用的一种方法。可以打开 Photoshop， 然后呢，我们把这个新文件来创建一个新文件。创建完新文件之后呢，我们可以打开一个现有文件啊，新文件是空白的，我们打开一个现有的素材文件。打开一个现有的素材文件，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在左侧的工具栏当中，第二个工具栏，这是一个选框工具。选框工具呢，包含有4种，一个是矩形选框工具、椭圆选框工具、单行的还有单列的选框工具。我们试用一下这一个矩形的选框工具。那选择之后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矩形的这个选框，生成一个矩形选区。生成一个矩形的选区，然后在这里呢有一个样式，下面呢我们可以指定一下正常的比例、固定比例和固定大小。比如我们设定一个固定比例，后面呢可以指定一下这个高和宽的比例值，宽和高2:1。然后呢我们在进行创建选区的时候呢，只能够创建一个高宽2:1的这个比例的选区。我们还可以指定一个固定大小，来固定一个大小的创建选区。比较小，我们设定比较大的值。那么200像素到200像素，这时呢我们在创建选区的时候呢，可以创建一个固定的200像素到200像素的选区。这是我们这个使用矩形这个选框工具创建的一个选区。那么下面呢，我们使用这个椭圆形的对象来创建选区。我们选择第一个，创建一个新选区，它可以创建一种椭圆的这个选区对象。这里呢也可以指定它的这个正常、固定比例和固定大小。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创建这个选区的时候呢，可以创建椭圆和矩形。那么我们可不可以创建正方形或者是圆形呢？我们试用一下，把这个固定的大小呢去掉。在这里呢，我们除了可以指定固定的大小或者是比例来创建正方形或者是圆的话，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按下键盘的Shift 键来生成一个正方形选区，或者是按下键盘的Shift 键来创建一个正圆的选区。这是我们创建这个矩形或者是椭圆形的选区框工具的一个方法。那么下面来看一下第3个单行的这个选框工具。单行的选框工具呢，我们可以在这个屏幕当中单击产生一个行，那么这一行的像素呢，正好是高度为1，高度为1，1像素的像素宽，产生一行。然后呢，还有这个单列的，它可以产生1列像素的选区，每次单击呢就可以产生一个像素链，这是我们讲的这个第一个选框工具。下面来看第2个钢笔工具。那么使用钢笔工具呢，可以载入选区，从而呢创建选区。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操作方法。打开 Photoshop， 在这里呢我们选择一个随时光盘的素材文件，打开这个图11，打开之后呢，我看到这里的这个对象呢有一个杯子的形状，我们可以呢使用这个钢笔工具将这个杯子形状呢选中，使用钢笔工具，使用钢笔呢可以这个拖动选中。然后呢，我们这里为了省事的话，可以选择第2个自由钢笔工具，然后选择这个磁性的勾选一下，然后单击拖动可以形成这样一个沿着边缘生成这样一个路径。那么生成这样一个路径，
看一下我们这个路径的面板有一个工作路径。这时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路径面板下方呢有一个按钮，将路径在为选区，单击一下，当前这个路径呢变为了一个蚂蚁线的选区蚂蚁线的这个选区。这是我们使用钢笔工具来生成选区的一种方法。下面来看第3个内容，磁性套索和魔棒选择工具。那么这个可以使用磁性套索工具来创建我们的选区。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里呢，我们打开这个文件，然后呢，我们选择这个套索工具。套索工具呢有3种，一个是套索多边形套索工具和磁性套索工具。那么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一个套索工具。使用套索工具呢，我们可以在这个图形当中呢随意去绘制一个区域一个路径区域，然后呢松开的时候呢，它会自动进行闭合，产生一个选区。可以看一下，我们画一半，松开之后呢，它会自动闭合，产生一个选区。这是使用这个套索工具来创建区域的一种方法。那么使用套索工具呢，我们不可能对某一个对象进行这个秒边生成一个选区，比如说人物，我们要使用这个套索工具来对人物做一个选区的话，会很麻烦。所以说我们这里有一个多边形的这个套索工具。那么使用多边形的套索工具呢，可以生成一个多边形，看到单击之后呢产生一个点，拖动鼠标单击产生另外一个点。那这样的话可以最终呢生成一个多边形的这个选区对象。那么它这个最后呢单击到这个起始点的时候呢，它自动生成这样一个选区。使用这个多边形的选区工具呢，可以创建一个规则的这个图形的对象。那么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磁性套索工具。使用磁性套索工具呢，可以自动吸附我们的对象。比如我们要这个人物将它选中的话，可以单击鼠标生成它的起点，然后拖动鼠标会自动的依附人的这个边缘，然后呢生成一个边界选区。那么我们这里呢这个拖动快一些，生成一个人的选区。在生成人的选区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对这个点的这个频率做一下这个设定。然后呢，这个选区生成之后呢，这是我们使用磁性套索工具做的，它可以将一个人物呢比较好的选取出来。然后现在看一下这里的这个第2个魔棒选择工具。那么魔棒选择工具呢，可以在我们这里呢选择一定区域里的相同颜色。我们试用一下，比如说我们这里呢选择这个区域的颜色相同的这个区域内容，单击之后呢，可以看到将这里颜色相同的内容呢选中了。这里呢我们有一个连续，把连续勾选一下，然后呢重新来生成选区，单击一下，我们只能产生一些连续的选区如果颜色这个有间隔的话，那么它不能够跨越其他颜色来生成这样的选区。把连续去掉，它可以生成一些不连续的选区。这是我们这个魔棒工具。那么魔棒工具呢，可以调整它的这个容差，增加它的容差值。容差值越大的话，它在选取的时候呢越能够选择更大的这个颜色区间。可以看一下，只要颜色相近的差距不是很大的都可以被选取。容差值为90，如果容差值设为最大255的话，我们可以试用一下，最大为255，单击之后呢，可以看到我们整个图像呢会被全部选中会被全部选中。容差值为最大为255，它这样的话，这个图像被选择的时候呢，它不会去区分这些颜色，会全部选中图像。好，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魔棒工具的使用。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蒙版工具。我们使用蒙版工具呢，也可以创建一些这个选区对象。我们试用一下，在这里呢，我们打开这个素材文件，将选区去掉。选区去掉之后呢，我们在这里呢，使用这个椭圆选框工具呢，来创建一个椭圆对象。我们随意的创建一下，然后呢，在这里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工具栏下方呢有一个快速以快速蒙版的模式呢编辑这样一个按钮，单击一下。单击之后呢，除了我们这个椭圆选区范围之内的对象之外呢，其他的其他对象呢全部变成这种红色的蒙版样式。这时呢，我们可以在这个红色蒙版上
做一些内容的操作，比如我们用这个画笔工具来绘制这些对象。画笔工具的尺寸太小了。选择图层，当前图层的它属于背景层，不让边界，我们确定一下，重新来操作一下。然后呢，选择这个画笔工具，我们使用橡皮擦工具使用一下。画笔工具不行的话，我们用一下这个橡皮擦工具。然后呢，这里边这个不透明度、流量都做一些调整，变成100%。我们来写一些这个文字。那么这些被我们擦除的这个区域呢，就可以变成一个选区稍后就可以变成选区。那么这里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比较大的这个橡皮擦，再次适应一下。试一下，擦除一下。那么擦除之后呢，我们取消这一个以快速蒙版编辑模式这样一个按钮，单击一下。单击之后呢，这里呢除了我们原图像之外呢，这里边被这个擦除的对象也会变成一个选区，取消。那么这时候我们能不能直接单击对象？单击的时候它不会生成一个快速蒙版的一个界面单击之后呢，它不会生成一个快速蒙版。所以说在这个创建与快速蒙版编辑模式进行查看对象的时候呢，必须先存在一个选区，然后呢再次单击的时候呢，才会以这个蒙版的样式来进行显示才会出现蒙版的样式。然后呢，我们才能够进行擦除对象，做一些操作。操作完成之后呢，取消这个模式，才能够生成这样一个选区。这是我们讲的这个蒙版工具创建选区。下面来看一下第5个，抽出滤镜命令。那么我们使用这个抽出滤镜命令呢，也可以创建一些选区，但是在这个 Photoshop CS6 当中呢，默认情况下是不安装抽出滤镜的。如果要安装的话，可以去官方网站来下载一些这个抽出滤镜的这个安装组件。那么看一下我们这里呢已经安装过了，我们来试用一下这个抽出滤镜。选择滤镜，选择抽出，打开这样一个抽出滤镜的对话框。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当前的这个鼠标值呢无法显示出来，我们可以把这个它的画笔的尺寸呢调大一点当前其实就是一个画笔了，尺寸调大一点不要太大。那调大之后呢，我们可以在这里呢来绘制一下，生成一个闭合的这个区域，来绘制一下，生成这样一个闭合的区域。那么生成这样的一个闭合区域之后呢，我们选择左侧的这个填充工具，选择一下，然后呢对中间这个区域呢进行一下填充颜色，然后单击确定按钮，执行抽出操作。那么执行抽出之后呢，可以看到我们的闭合区域的对象呢会被保留，那么闭合区域外部的对象呢会被删除。那么首先呢，我们用这个笔来绘制的这个区域呢，会呈现这样一个这个破碎的这个边缘。然后呢，我们可以撤销操作，重新来执行一下，修改一下其中的参数。这里呢，我们除了可以修改画笔的这个大小之外呢，还可以更改一下这个高光的这个颜色，填充颜色。颜色呢，我们采用默认值就可以了。然后抽出带纹理的图像，平滑度我们可以更改一下这个平滑度为100%，可以选择带纹理的图像。然后呢，这个强制前景色我们不选择强制前景色。预览是否这个是否有预览效果？然后我们可以预览一些这个蒙版黑色杂边等效果。那么我们下面来试用一下，再次呢进行绘制一个边缘。闭合的区域，然后呢做一下填充，然后呢这里我可以使用橡皮擦来进行擦除，擦除一下，
当然这里呢我们还是进行填充一下啊，然后确定。确定之后呢，就可以执行一个抽除的操作。可以看到这里呢生成一个图像，它的边缘的杂边呢少了很多，因为我们做了一个边缘柔化的一个效果。好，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抽除滤镜命令的使用啊。通过抽除滤镜命令呢，也可以创建一个区域，然后进行图像的抠除。然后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6个内容：快速选择和调整边缘工具。那么我们使用这个快速选择工具呢和调整边缘工具，可以对图像呢做一些快速的这个选区的调整。我们可以试用一下。首先呢，在我们左侧有一个快速选择工具，那在这里呢，我们可以拖动鼠标来选取一些对象，选取一些区域。那么这个拖动鼠标的时候呢，它所经过的这个区域呢，都有可能会被作为选区。当前我们选择这个加，我们像素值呢可能比较小，我们可以调大一些。它会把这个周围相近的颜色呢，会自动的作为选区载入，也是一种比较好的这种选区创建方法。这是在这个Photoshop CS5 以后才会有的一个技术。这是我们这个快速选择工具的一个使用。那么如果说我们这样选择之后呢，选区还不够完美，怎么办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工具的属性栏当中呢有一个调整边缘的命令，对它的选区边缘呢做一些调整。我们来使用一下这个对象，单击之后呢，可以看到呢生成这样一个对象。那么这里呢可以显示一个视图模式，有白底的，我们选择这个闪烁虚线的几种模式，或者是叠加的，可以选择几种模式。我们选择第一种闪烁虚线的，然后呢我们可以调整一下这个半径，更改一下我们这个对象的半径。为了效果的明显，我们可以选择叠加的。那半径呢有一个变化，然后呢看一下它的平滑度，拔高之后呢，这个边缘的平滑度呢会增强，还有羽化值，提高我们的边缘羽化，然后还有这个对比度，还有这个移出边缘、移回边缘，一个正值，一个是负值，可以调整我们这个选区的这个边缘半径。我们做一个负值，然后呢我们选择这个蚂蚁线，闪烁的虚线，看一下这个选区的边缘呢变得圆滑了，区域呢也放大了。好，这是我们对于这个调整边缘这个工具的一个简单的使用介绍。完成后呢，我们来单击确定按钮生成这样一个选区，它有一个调整边缘的一个进程执行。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第7个内容：色彩范围命令。那么使用这个色彩范围命令呢，可以对图像中的现有选区，或者是整个图像内需要的颜色或者是颜色子集呢进行选择。那么颜色子集呢，是对一种颜色进行编码的方式，也是指一个技术系统能够产生的颜色的总和的数量。那么下面呢，我们使用这个工具来实行一下选区的选取。选择找到选择菜单，在这里呢找到这个色彩范围菜单命令，弹出了一个色彩范围的对话框。在对话框当中呢，我们这里有一个选取取样颜色，然后呢我们鼠标指针呢变成这种样式。在这里呢我们可以选择需要取样的颜色，选择之后呢，它这里有一个颜色容差，会按照149的容差去选取周围的范围。那么在这里呢可以看到有一些这个高光白亮的区域，还有一些暗的区域。那么高光白亮的区域呢，都会作为选区范围。
图像，我们做这个选区范围，然后呢，我们单击一下这个确定按钮，然后呢，就会产生一个选区范围，可以看到呢，高光亮的这个区域呢，会作为一个选区进行存储。我们取消，重新来试一下，更改一下它的这个范围，选择这人物的背影这个地方高光。那么人物背影的颜色呢是黑色，所以说在整个这个图像当中呢，会找和黑色相近的这个区域。除了它这个对象之外呢，我们人物的这个头部头发呢也是黑色的，所以说这个黑色的这个头发呢也会被作为选区选中。然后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里呢，还可以选择这个对象，我们也可以在图像当中进行单击啊，选择这个对象。那么这里呢，选择这个木质的这个桌子，然后选中之后呢，和它颜色相近的对象呢都会被选中。看一下我们这个色类图，颜色高光亮的区域呢是被选中的区域，黑色呢是没有被选中的。在这里呢，我们可以找一个颜色啊与众不同的这个区域，比如人物的这个身上的这个绣花，然后只选择这个绣花，看一下我们这里的这个颜色呢，基本上呈现黑色，只有绣花呢呈现白色。单击确定按钮，这时呢可以看到人物身上的只有这些绣花被选择啊为选区。好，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色彩范围命令。下面来看一下这个通道工具。那么打开图像呢，可以选择通道面板。通过通道面板呢，我们可以来选择这个选区，我们试用一下。打开 Photoshop， 首先撤销之前的选区，选择通道面板。在这里呢有这个几个通道，红、绿、蓝。然后我们选择任何一个通道，比如红色。在红色通道当中呢有一些高光区域，然后呢我们选择这个将通道作为选区这样一个按钮，单击之后呢，会将这里的这些高光区域呢作为选区选择，然后呢我们取消选区，选择蓝色，蓝色的高光区呢也不一样，然后呢选择这个按钮单击一下，会产生一些蓝色的选区，Ctrl+加D 取消，绿色也是一样的，每个颜色的这个高光区域呢都不一样。那么这时呢我们可以这样来更改一下这个绿色的选区范围，比如说我们选择绿色。对这个绿色呢，调整一下它的这个曲线，不调整曲线啊，调整它的这个亮度和对比度，亮度调低，对比度增强，确定一下。那么绿色里边的这些白色的这个区域呢，就少了很多了。我们单击这个按钮。所能生成的选区呢，就会只有这些高光的颜色区域会变成为这个选区，那么其他的颜色区域呢都不能够生成选区。那么它这里呢怎么来区分这个哪种颜色深度作为选区呢？默认的情况下呢，它会将这个灰度在这个127以上的这个区域呢作为选区，灰度小于127的话，将不会被认为是选区。好，这是我们这个对象的处理，把它恢复一下。那么以上呢是我们介绍的这个实例3创建选区的工具和命令的8个内容。通过这8个内容呢，我们了解了各种创建选区的方法。那么在稍后的章节当中呢，我们会用到这些创建选区的方法。所以说读者呢应该熟练掌握这些方法的应用。